他是一位汽车狂人，却不止于汽车，他还有一个教育梦。因为这是一个长线产品，千秋大业。他是中国汽车的领跑者，正撕掉传统外衣，以科技定义未来。我相信十年以后的吉利汽车和现在完全不一样了。今天是2020年10月28日，对于3000名00后的大一新生而言非常特殊，因为这是他的母校吉利学院从北京迁址到成都的第一次开学典礼。在这里，爱问人物走进这所大学的创办人李书福先生。23年的时间，他一手造车，一手办学。那么今天，爱问李书福，你是如何做到一心两用的？江的台州的一个临海那个地方，是一个县。一开始我们搞的是技师技工的学校，随着一点一点的就发展起来了啊。那后来党中央啊召开叫第三次全国高等教育工作会议，鼓励社会力量办学。北京的有关领导跑到了我刚才讲的浙江临海，他们认为吉利在浙江临海搞的这个学校还是不错的，希望我们能够到北京去搞一所学校，所以北京吉利大学就是这么来了。我一直非常好奇，为什么在您创办吉利在造车的同时的第一天也开始办学？当初如果20多年前是因为吉利它缺乏人才，它需要靠教育来输送，那到了2020年的今天还是这个初心吗？这既是一种情怀，那更是一种责任。那如何的来持续推进这个教育梦想？我们有一个想法，不知道行不行，现在也是太什么，我们叫做塔基筑大，塔尖筑高。吉利这个教育事业把它看成一座塔，宝塔，比方讲这个塔的话是由塔基和这个塔的这个高度构成的。塔尖筑高啊，也就是说这个层次要不断提升。现在的本科层次，明年可以研究生层次，是吧？再过个3年啊，博士生培养啊，这些这是能做到的。塔基筑大是什么意思？这个塔基啊，它是一个生存的一个基础，没有基础你塔尖筑高不塌下来了吗？这个塔基是什么？比如本科教育，这个本科教育需要一定的规模，只有具备一定规模的话呢，它就产生一种规模上的优势，而这种规模上的优势就可以在成本上产生一些优势，而这种成本上的优势为整个塔尖筑高啊就提供一些财政的支持。真的是一生为两件大事而来，造车和教育啊。你造车的时候说，其实造车很简单，就是这一个4个轮子在上面跑。那如果让您拆解做教育，您做的这9所学校有没有拆解出一句公式？做教育等于什么呢？我们现在教育就是一个工业性的试验，就是为中国经济社会发展啊，要做出我们一点贡献。我觉得我们现在还是按照这样的理想啊，因为整个中国的教育它在改革的进程当中啊需要有人参与实践和探索。我们就是其中一个参与实践探索的人。你好，我是李书福，我相信世界更美好。李书福人生是为两件大事而来，造车和办学。从最初的因为造车而办学，到今天的为了更好的办教育而造车，两手都要抓，两手都要硬。靠什么定义未来？李书福相信的做人之道是一切都是为了人的发展。他相信只要努力，世界会更美好。感谢您收看这一期的爱问人物之李书福，我是爱成，我们下一期再见。感谢收看本期爱问人物李书福。爱问人物全球传播，向世界讲好中国故事。更多精彩内容，欢迎登录爱问官网 iAsk Media、 中国日报 China Daily、 Capital Watch、 抖音等平台。我是爱成，我们下期再见。